要做一个大破大立的总统，没有立法院的帮忙是不可能的，这第一个。所以今天来跟大家首先呢做一鞠躬，要谢谢，将来要让各位。放弃喊话，在90度鞠躬。国民党总统初选参选人郭台铭拜访立院国民党团寻求支持，不过当他看到台下，我觉得这个位置都没有坐满。我们这次选过以后，下一次的我来这里的时候，对，这个是希望下次台下立委能够坐好坐满，让现场笑成一团。不过仔细一看，明明是党团大会的时间，蓝委只到了一半。我的例子呢，我是比较晚到，后来又看到照片，哎呀，已经拍完了，来不及了。党团一定会平等的来对待每一个参选人。除了迟到的廖国栋，挺韩色彩较鲜明的许淑华、沈智慧等人都缺席，出席的委员也是经过一番挣扎。零到六岁国家养，是我选市长的时候弄的证件。我刚刚跟那个讲，这个你要加油。甚至黄昭顺见到郭台铭热情表态支持零至六岁国家养的政策，却很担心被贴上挺谁的标签。你一直要追我，要不然我就不愿意讲，因为我很担心被贴标签，很想要一个好的政策要拿出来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因为最新民调指出，最后一场国民党初选政见会后，韩国瑜有31.4%的支持度，郭台铭有29.5%，两强战力仅在伯仲之间。支持者当然都很紧张啊，甚至连立法院我们的办公室都有接到，韩市长电话拜票，我手机也接过朱市长的，我还没接过郭董的。为什么蔡英文跟赖清德斗那么凶，就不担心分裂呢？让民众去。从他心里面去感受，你支持哪一位候选人？初选白热化，基层有的平常心，有的超焦虑，统统把选择权交给民意，就怕惹来选边站疑虑，造成党内分裂难收拾。欢迎收看《红视与张远春台北报道》。